小猪佩奇和猪爸爸穿上宇航服，来到太空里探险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用粉色涂猪爸爸的头部，用粉色涂小猪佩奇的头部。用蓝色涂猪爸爸的衣服，用红色涂小猪佩奇的衣服，用黄色涂太空罩。用浅黄色涂月球，用深蓝色涂太空，用深蓝色涂太空。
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画到这儿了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关注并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